猿猴登之。这里张晋用的正是形意拳12形里的招式猿猴登之。形意拳的基本拳法以三体式、五行拳和12形为主。高鞭腿、足心踹。足心踹属于八卦掌里面的腿法。八卦掌除了掌法之外，还有一些明腿和暗腿的招式，主要有摆、戳、点、踹、蹬、截、切。八卦连环腿。把衣服当作武器是一名有经验的打手常常做的事情，不仅可以有效的骚扰到对面，而且当对方持有器械时，还可以进行有效的抵挡。此处有个拍腿的动作，当然这个拍腿的动作并没有杀伤力或者说防守力，但是在日常打斗中很常用到，主要是使用者的一个顺势而为，控制自己的节奏，为下一招出击做准备。摆腿攻击，前臂格挡，左右肘击打头部，这里衣服缠的作用就体现出来的。虽然张晋被缠住，但是仍然很自如的格挡。看看这眼神，战狼来了也没用。箍颈下拉，这个很明显就要接一个吸顶动作。十字手格挡，金蝉脱壳，这招是八卦60手里面的逃脱术。从这几招对攻下来，可以看出典狱长张晋明显有深厚的形意拳和八卦掌的功底在身上。窝心腿，刚刚说到八卦掌有明腿和暗腿，这里的窝心脚就是暗腿，以上戳之力攻击对方心窝。这一招踢中一般人直接趴下。吴京再次用衣服缠住，摆肘击打面颊。这一招后摆不止起到了攻击作用，还摆脱了左脚的束缚。扫腿旋风，游龙翻身式。八卦掌又称游身八卦掌，全谚说它形如游龙，势若元首，坐如虎踞，转似鹰盘。如今在典狱长张晋的身上展现的淋漓尽致。此时在一旁的托尼贾也和典狱长一样，如入无人之境。扫腿旋风，变线踢，正蹬腿，乌鸦坐飞机，泰式经典飞膝，后下腰躲避。八卦掌练的就是身形身法，这种高难度姿势对典狱长来说简直不值一提。倒挂金钩，在典狱长面前玩这种高难度动作，这简直勾起了男人心底里的胜负欲。八卦连环腿，这绝不仅仅是简单的蹬墙旋风踢，如果我们用笔画出典狱长双脚的运行轨迹，你会发现俨然是一个八卦阵型。空中翻身踢，两方正面对峙，其实最忌讳的就是凌空的动作。托尼贾此时使出凌空翻身踢，显然是冲动之举。刚刚的高难度腿法吃了笔，让他急于想要再次证明自己。乌龙摆尾，两人这一对攻简直绝了。从托尼贾的视角来看，已经预判了典狱长的出腿，一招抱腿肘击联手带攻。从典狱长视角来看，是纯粹要一个鞭腿攻击托尼贾，但当腿被抱住时，马上一个拐膝动作巧妙化解了他的肘击，微妙之处令人回味无穷。托尼贾的砸肘明显是奔着张晋的膝盖骨去的，那有人就有疑问了，膝盖处的髌骨不是人体最硬的骨头吗？这有啥好怕的？那托尼贾的真实目的当然不是砸碎髌骨，而是用砸肘之力打折大腿和小腿之间的关节连接处。因为直腿状态下下方没有支撑，较大的下砸之力很容易打折膝盖关节连接处，而典狱长微妙的拐膝使得腿部呈三角形态，有了一个有力的支撑，再以髌骨抵挡，简直游刃有余。看托尼贾这眼神也是被惊讶到了。转身肘，我们看典狱长如何化解，先取臂掌格挡，然后翻掌孤肘下拉，化了对方的肘击。这一肘被化解之后，托尼贾来了个锁肩顶膝，我们再看典狱长如何化解。牛舌掌戳肘窝，八卦掌有两种杀招手型，龙爪掌和牛舌掌，主要攻击特点就是穿。八卦掌一派向来以犀利的穿掌闻名于世，穿掌之法如利剑离弦，无坚不摧，又如水银泻地，无孔不入。民间向有好汉怕三穿之说，三穿掌有如连珠离剑，穿鼻刺目，令人目不暇接，防不胜防。董海川当年传艺时，穿掌为最基本的第一掌法。八卦掌手这嘿，张晋以牛舌掌重戳对方肘窝，使得托尼贾痛的马上把手抽了回来。龙爪掌抵挡袭击。白猿脱逃，形意拳有三大杀招：白猿脱逃、老猿挂印、夜里藏花。老猿挂印的印通常指膝盖，老猿挂印只用自己的膝盖击中对方的胸或其他部位，形似扣印。白猿脱逃即双掌撑开托对方下巴，便是可以挖眼、插鼻孔，甚至于捂脸。夜底藏花表面上是公家64手里面的一招，实际上是一手暗器偷袭之法。公家人孤傲，并不屑于经常使用。这里典狱长因为要侧身躲避托尼贾的砸肘，所以只用了一掌使出白猿脱逃，右砸肘破冲拳，
这一招飞膝证明了托尼贾也不是浪得虚名。蹬腿借力的同时破解了典狱长正准备踢脚的攻击。典狱长左掌顶住膝击，右手勾住托尼贾的小腿，表情享受，仿佛一切尽在掌握之中。微微一侧身，就卸掉了这一膝顶。截踢腿攻击大腿内侧，这里可以看出来，典狱长还是很有武德的，绝不做偷袭对方裆部的下作之举。扫腿旋风，白猿脱逃，双换掌格挡，翻身掌。这里典狱长用的就是八卦64手。八卦掌64手是由单换掌、双换掌、反臂掌、劈手掌、盖手掌、顺势掌、下踏掌、平川掌变化而来，其中每掌分8手，一共864手。阴阳转化，偏门抢攻，防不胜防。下前楼脚摔，仰卧起坐。要知道，典狱长可是有8块腹肌的男人，平时仰卧起坐肯定没少做。侧踹脱困，乌龙脚住，后踹，腾空回旋踹。看得出来，1对1单挑的话，无论是吴京还是托尼贾，是远远打不过典狱长张晋的。曲臂格挡，后翻鲤鱼打挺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姿势真的太狂了。典狱长本可以一个后空翻后撤，拉开和前面两人的距离，给自己多留一些时间和空间继续应对两人的攻击，但是他却偏要一个鲤鱼打挺回来，有一种毫无顾忌能奈我何的癫狂。提膝曲臂格挡，侧蹬翻身踢，交叉手格挡，单换掌左右格挡，老袁挂印。最强的防守又是什么？是进攻。与其尽力的防守，不如全力的进攻。有时候最好的防守就是攻击。典狱长这一招老袁挂印提膝而去，以攻为守，使自己能够后发制人。双换掌击打脸颊，就像2把手刀一样劈在托尼贾的脸上。抱腿肘击，箍颈膝击，转身边拳，腾空双脚蹬。这一轮围攻，典狱长以形意拳和八卦掌为基础，硬是打得吴京和托尼贾无招架之力。凌空翻身踹加扫堂腿，飞身砸肘加边腿，扫堂腿加腾空后摆，屈膝格挡，交叉手格挡，撑掌飞踢。托尼贾和吴京两人加强了配合，一个攻击上路，一个攻击下路，同时出手。突然间打得典狱长有点措手不及，相互配合之下，把典狱长的发型都打乱了。边腿加侧踹，高边腿抱头，飞膝撞胸，助跑飞身蹬。很多同学这时候就看不一了，明明前面典狱长张晋1挑2的时候，还轻轻松松的胖揍了这两人，转眼之间就被他们打成这样。其实这还是有原因的。当吴京和托尼贾被胖揍之后，注意看，他们不约而同的都看向了别在内腰间的面具。就是在看了这个面具之后，两人突然武力值大涨，才有了刚刚暴打典狱长的画面。所以我愿称之这为精神力量，永远不要小看精神力量。人在格斗中，身体力量只占 15%， 精神力量占 85%， 这可不是我说的，这是泰森说的。 People don't understand about fighting. Fighting is not physical. It's only around 15% physical, 85% mental. It's all spiritual. Fighting is spiritual. 高边腿，这里可以看出典狱长毫无防守的意思，打到这个份上，心里已经处于极度亢奋和癫狂的状态。我相信此时双方的精神力量都远远大于他们的肢体力量。你踢我一脚，我还你一拳，看谁先倒下。乌云盖顶，泰拳杀招，在对方无防备之下迅速占领对方高地，以肘抱头完成 KO。 三棱刺，此刺远看如钢钉，近看刀身成微棱形。前篇说到，形意拳有3大杀招，白猿脱逃和老袁挂印典狱长怎么用？这袖里藏针的功夫正是那第3杀招，叶底藏花。虽是暗器偷袭，但对方2个人围殴，此时也不必和他们谈武德。这2次看的都甚疼。这一次是奔着刺穿心脏去，托尼贾拼命顶住，一个正蹬腿踢开了典狱长。腾空后脚前踢，腾空前踢是自由搏击高级攻击技巧，脚法威力来源于身体冲越势能的有效发挥，可重挫对手。在这样的疯狂输出之下，托尼贾最后在落地前还把脖子扭了，简直是九死一生。旋风前扫踢，曲臂格挡，左前刺，右横扫，右前刺，左横扫。这一下后撤的比较快，不然直接丧命了。这一次是奔着喉咙去，吴京硬生生用手挡了下来。这里我们看到典狱长的3棱刺已经刺进吴京的左胸皮肉上，继续刺进去就是心脏的位置。同一时间，吴京一个勾拳击打典狱长喉咙，避免了这致命一刺。侧踹、前扫、
双前刺，擒拿手卸刃，顺势侧翻反擒拿，腾空高鞭爆头。这场战斗接近尾声，典狱长再次翻盘，这里的三棱刺起到了重要作用。所以说，武功再高也怕菜刀。在日常的搏斗中，我们更应该遵循这个法则：有枪的情况下绝不用利刃，有利刃的情况下绝不徒手打，不能像自信的典狱长一样，这么晚才把武器拿出来。腾空双侧蹬，腾空双正蹬，这一下直接把吴京踢飞了出去。但没想到的是，托尼贾满血复活，背后来了个偷袭，把典狱长也踹飞了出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托尼贾扔出铁链救吴京，却被典狱长抓住了。吴京转手拉住了典狱长的领带，就这样，典狱长最后被领带给反掉窒息而死。典狱长窒息下吊之时，托尼贾拉住了他的手，救下了吴京。本场打斗三人风格迥异，典狱长张晋以八卦形意拳为基础，出手狠辣却不失优雅，西装暴徒实至名归。托尼贾的古泰拳充满野性，一膝一肘爆发力十足。吴京更像打野架，看似毫无章法特色，但是有夹杂着一些阴俗的爱。三人一同贡献了这一精彩打斗场。